慈济在缅甸的稻种发放第三天，这趟路要前往离市区不到一小时的达那宾，沿途风光都在尘土中。一下车，人人都是沾满泥沙的菩萨。达那宾全部尘土飞扬，然后那个都动啊，哇，一个，他那个车子一经过，整个灰尘就飞起来了。慈济人远道而来，九个村418户村民有满满的感动，有的人用手机记录发放的全程，米袋上的静思语最受用。好比我咧，大家哩咧啊，像侬嘛，六一当伊嘛，对大哩咧，对啊咧，啊大哩咧，像侬基督点嘛咧，啊有哪不喏？六咧晚上哪办咧？六当人家来六的，哦 ，OK， 六没有不六啦，比较多嘞，都没有基督点嘛，晚上办嘞，可能六当没得对。这次发放分为六条路线，带呼区距离最远，同样是一路颠簸，黄沙漫天飞。抵达发放的寺庙，老旧的发电机和电线要承载两场发放典礼有困难，还好志工多带了三大捆的电线。一卷有30米，那我又起了烦恼，干嘛要这么长？怎么样用这么长？结果今天果包就来了，就塞到我的嘴巴。我们今天这个厂子要用三卷这个线才解决到这个问题。啊，有啊，啊。一路上都有难行的问题，志工善接变化球。走入村庄，依旧看得到去年水患造成的损害，村民也很善解，利用塑胶布遮风避雨，就连被冲毁的房间也用简单的竹子做补墙。先用竹子把它先架起来，踩上去很不稳，很不踏实，所以他们现在是睡在这个地方。志工心疼灾民现况，村民们却是乐天知命，感恩还有机会布施。68岁老阿妈开心自己还能够健康的接受慈济人的关怀。他 kiss 我，怎么办？他 kiss 我了，吃了我。感恩和知足，让这趟稻种发放一直都有笑声相伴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缅甸综合报道。